好，那今天呢比较特别，是有很多是我自己的创作，然后带来第一首歌叫做 Yes I Do， 也是比较多朋友有听过我唱的一首歌。那这首歌，哦，我看到有人点头了，谢谢你。而且我刚才路上，就是我其实来彩排的时候，四点的时候就撞到两位已经朋友在现场等了。我说，这么早来是怕抢不到第一排是不是？结果也没有坐到第一排啊。哎，有一个有。那你怎么？你刚刚去哪里玩？好，那就现在这首 Yes I Do。Yes, I do. Yes, I do.